春天的气息越来越足了，期待了这么久，势必要有点不一样才对。前段时间的时装周，一向钟爱黑职场粗眼线的范爷，以一副泪痣妆亮相，成功打响了新春眼妆新玩法。范冰冰自己在小红书极力推荐这款特别的泪痣妆，看起来酷酷的，眼睛也更有神，让妆容美得十分震撼。唐艺昕的一组泪痣写真，配文黑眼圈加痣加冷漠等于，照片中浓浓的妆感搭配一颗痣，让一直给人甜美印象的唐艺昕时尚度和气场飙升。曾经的假小子周笔畅加了这款泪痣妆，也变得女人味满满。长着一张圆脸的赵丽颖，绝对是甜美可爱范儿的。画了一颗黑痣的赵丽颖，顿时气场强大了 N 个档次，妆容中尤为吸引人。颖宝左脸上的泪痣搭配起性感的猫眼和随性的发型，颖宝耍的就是极具帅气的小性感。而杨紫的小星星泪痣妆也让整个眼妆看起来更加的俏皮。泪痣虽然好看，但是画的不好，同样也会被网友炮轰。之前吴昕就因为在眼睛下方粘了两颗小珍珠来营造泪痣妆，没想到却被 diss 太浮夸啦。甚至有网友吐槽像白色的眼屎，而大 S 画的泪痣妆就更夸张啦，真的很像电脑卡住停在脸上的光标，有木有？所以说泪痣妆有风险，上妆需谨慎呐。